们坐于划船机之上，双脚放在划船机的两侧，双手握住前侧的机身，臀部后坐，躯干前倾，充分拉伸我们的背部肌群，保持呼吸节奏，大概30秒左右即可。OK。我们坐于划船机之上，双脚放在划船机的两侧，单侧手臂握住前侧的机身，臀部后坐，躯干前倾的同时呢，向对侧旋转，充分拉伸我们的背部肌群，保持呼吸节奏30秒即可。两边可交替进行。我们坐于划船机之上，双脚放在我们的踏板之上，双手握住前侧的机身，让我们双腿贴于我们大臂的内侧，含胸弓背，臀部后坐，充分拉伸我们的下背部肌群，保持呼吸节奏30秒即可。高位肱二拉伸，手略比肩高，呈内旋位撑墙，身体略微向对侧流转，在这个地方保持10到15个呼吸，尽可能肩膀下沉。吸气回正，换对侧练习。弓步侧腰拉伸，双手叉腰，迈左脚向前移大步，脚尖前后脚尖朝正前方。屈髋屈膝向下至极限，来到我们的弓步，抬右手向上，左手环右腰，向左侧屈伸，换对侧，来回。核心收紧。划船机腿后拉伸，将我们的右腿放在我们划船机机头勾脚尖，上半身抬头挺胸，下颚微收，屈髋向下，让我们的胸部去寻找我们的大腿，到我们的极限，保持抬头的状态，在这个地方保持10到15个呼吸。接下来换对侧练习。抬起手臂，水平内收，右手放于肘关节上方，给予左手手臂一个靠近躯干的力量，直至感觉三角肌后束有明显的张力，保持好呼吸，保持10到20秒。颈后弓3拉伸，抬我们的左手向上，屈我们的小臂，让我们左手掌放在我们肩胛骨中央，让我们的右手握住我们的左手肘，向斜下方拉耸，保持抬头的状态，在这个地方保持10到15个呼吸，感受我们肱三头肌、大臂的拉伸。吸气回正，接下来换对侧练习。抬起手臂放于脑后，使肘关节水平外展，直至感觉胸大肌有明显的张力，保持好呼吸，保持10到20秒。给大家展示一下侧面、背面。站姿腿前拉伸，站立在我们划船机前端，右手扶我们划船机，屈左腿，左手扶住我们左腿的脚尖，让我们左脚后跟尽量贴近我们的臀部，感受我们大腿前侧的拉伸，上半身保持挺直，不要前倾。在这个地方保持10到15个呼吸。吸气回正，接下来换对侧练习。站姿臀部拉伸，站立在我们划船机前端，让我们的右手扶我们划船机，让我们的左脚放在我们右脚的前侧，屈髋屈膝向下做，做到我们的极限。
左手扶我们左膝，往下压，感受我们臀部后侧的拉伸。在这个地方保持10到15个呼吸，上半身放松，吸气回正。接下来换对侧练习。直腿硬拉，双脚分开，面比肩宽，脚尖朝前或面朝外，双手扶住我们划船机船把，抬头挺胸，下颚微收，屈髋向下，让我们的上半身与地面平行，双腿尽量伸直。呼气回正，吸气向下，呼气回正，核心收紧，腰背挺直。坐姿臀部拉伸，将我们的左腿放置在我们右腿的大腿前侧，上半身抬头挺胸，下颚微收，让我们的左手放在我们左膝盖处，轻轻地向下按压到我们的极限，在这个地方保持10到15个呼吸。每次呼气的时候，再向下按压多一点。接下来我们换对侧练习。